贝乐虎，奇怪的花园。哇，哥哥，这些花园都好漂亮呀！嗯，到处都是香香的呢。啊，那个花园看起来好奇怪。这里的草长得好高啊，为什么没有人打理呢？啊！别害怕，孩子们，是我。哦，是兔奶奶，你家的花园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呀？唉，我年纪大了，实在没有力气打理花园。嗯，有了，我们可以找超级汽车帮忙。嗯。慢吞吞的洒水车，调皮的挖掘机，超级汽车出动，挥动大铲子，开始干活喽！轰隆隆，哇啦啦，挖掘机哇哇哇，杂草和大石块全部都挖掉，换我来喽！哇啦啦，哇啦啦，洒水车会喷水，干巴巴的土地快快喝水吧！加速，加速！挖掘机是个小调皮，最喜欢挖洞洞，种上美丽的花草，再插上小树苗。我们来浇水吧！洒水车有点慢吞吞，边浇水边奔跑，像水珠在发光，花园变美丽。我的花园太美了，谢谢你们。哗啦挖掘机，除草往需要你，哗啦哗啦洒水车，喷水灌溉全可以。不客气。大树小草充满生机，花朵香香蜜蜂采蜜，花园花园变美丽，超级汽车的梦。超级汽车并肩战斗，贝乐虎。